少了，小泽，。让我拔呀，不要，我好害怕，让我退，我不拔，我看一下。马里奥给38吧。好吧。哦，这么瘦，你肯定过两天就掉了。我跟你说，快点写。如果你很疼的话，妈妈可以给你吃点消炎药。然后我们等这个牙齿再松一点的时候再拔。然后我这会儿问一下你的牙科医生，好不好？我给他发消息问一下哈。哎呦，我休息一下。好吓人啊！哎，没事没事。哎，你好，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就是一直在你们家弄牙齿，他的现在牙齿下面有一颗，就刚刚啃玉米的时候松了。可以约时间过来让医生处理一下哟。是小科是叫矿酸洗是吗？是的。老客人。看一下哈，明天这边上午4:00有空位，您方便吗？可以。好，他有点疼，我能不能给他吃一点消炎的呀？可以吃点小朋友的消炎药。好，那我知道了。哎，好的，明天就过来看一下嘛。好，拜拜。嗯，好。康泰喜就不能再吃糖了，听到没有，马里奥？你不要再吃糖，你这前面这两颗牙也是蛀的，看到没？刚开始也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对，后面马里奥这两颗牙肯定也是要拔掉的。一起去拔牙好不好？把你这两颗牙都拔掉，跟三喜一样，这没有牙。小豁牙，两个小豁牙，豁牙王子，豁牙公主。豁牙王子，豁牙公主，可以。